我是阴间当铺的店主，专收活人最舍得卖的东西。那些他们以为一文不值的道德、良心、骨肉亲情，毕竟良心称重时，连鬼都嫌轻。今天来的这对夫妻想用女儿的阳寿换儿子考上大学，我给了他们2个选择：卖儿子的命，或者卖女儿的亲情。当铺门铃响时，我正用银镊子夹着一颗珠子验货，进来的是对中年夫妻。男人缩着脖子搓手，女人眼睛粘在博古架的金器上。当东西！男人把儿子成绩单拍在柜台上，数学58分。我瞟了一眼，本店不收废纸。卖我闺女，卖我闺女的阳寿！终于说到正题了，我放下珠子，指尖敲了敲生死簿。于招娣16岁，阳寿62年，想折多少？全折了！不，狗儿子考上大学就成。211院校50年阳寿，985再加10年，你女儿这命只够换个2本。女人急了，还有个方案，卖你女儿的亲情，她对你们死心塌地那份情够985。反正丫头片子嫁人就是别家的。刚比吸饱朱砂时，男人结巴着问：那卖了亲情，他还听话不？照常给你们当牛做马，只不过契约无风自动，最后一行渗出红色字，附加条款：抽离交易对象道德值30%。他们没看就按了手印。铜铃响，交易成。早知道该多生几个丫头。我摸出他的命牌，指尖一捻，灰雾里浮现他寒冬洗衣的画面。多好的灵魂啊，马上就要。阿愁备车去槐树村。槐树村的土路颠得骨头快散架了，车后座堆着几个扎紧的麻袋，上周收的孝顺已经开始发臭。这次要抽多少？我没答话，后面挂着于婉的命牌。灰雾里，他正蹲在井台边洗衣，手指冻得通红。当铺做久了，能一眼辨出灵魂成色。有人来卖良心，剖出来是团烂泥；有人典当爱情，掏出的心脏千疮百孔。但于婉不一样，她叫于招娣，自己改的名字。她给弟弟补书包的针脚细密整齐，打工攒的钱藏在地砖下，每张钞票都抚得平平整整。抽3成道德值，剩下的看他自己。你心软了。车碾过碎时，远处传来打骂声。好洗件衣裳磨蹭半天，你弟的新球鞋要是家务了。女孩没哭，默默加快动作。走了，去送希望。阿丑用爪子扒拉出一张银行卡，镀金卡面在月光下反光，这是当铺最残忍的把戏。我把卡塞进红信封。你说他会先买冻闯高，还是逃跑的车票？于婉坐在洗衣盆旁，佝偻的剪影投在窗户上，身后传来高跟鞋声。他转头看见个穿真丝旗袍的女人，指尖勾着个红信封。你的东西。于婉没接，他先看了眼堂屋，母亲在给弟弟缝书包，又看向女人脚上的高跟鞋。女人把信封塞进她围裙兜，冻疮膏被挤到地上。于婉蹲下去捡冻疮膏时，看见旗袍女人的小腿，裙摆开叉处露出的皮肤。他赶紧抬头，女人却已经转身走向村口。黑猫不知从哪儿窜出来，尾巴扫过她溃烂的手背。于婉追了2步，女人回头竖起食指抵在唇前。井水接着冰茶，于婉围裙兜里藏着半管冻疮膏，是村口赤脚医生扔给她，她没舍得用，得留着冬天最冷的时候。母亲从窗口泼出一盆涮锅水，淋在她脚边。死丫头，还磨蹭！于婉加快搓衣动作，搓着搓着，发现水里多了几道红丝，冻疮裂了，血把弟弟的白校服染出淡粉色。他盯着那抹粉色看了3秒，深吸一口气，有阳光味儿。是了，弟弟的校服天天晾在院里晒太阳，他的衣服永远阴在灶房后发霉。晚饭时，于婉蹲在灶台边喝水，桌上摆着一盘炒鸡蛋，弟弟独占大半，父亲嘬着酒盅，母亲正把最后一块蛋夹进儿子碗里。母亲扭头骂他：洗个衣裳费那么多肥皂。于婉低头，弟弟踢他一脚：姐，我球鞋呢？
晾着呢。他把筷子摔过来，现在就要！于婉放下碗去拿鞋，回来时听见母亲压低的声音：“王屠户家肯出8万彩礼。”父亲滋溜嘬了口酒，能开春就送过去。于婉站在阴影里，柴房漏风，月光从破瓦缝里漏进来。于婉蜷着身子，门外传来脚步声，弟弟鬼鬼祟祟地摸进来，他踢了踢他的小腿。妈让我看看你死了没？喂，你藏钱了是不是？我看见你往墙缝塞东西。弟弟蹲下来扯他头发，给我20块，不然告诉爸你偷钱。于婉慢慢坐起来，月光照在他半边脸上。于婉从墙缝抠出铁盒，当着他的面打开，里面整整齐齐码着毛票，最上面是一张镀金银行卡。弟弟眼睛亮了，扑上来就抢。于婉突然攥住他手腕，指甲掐进他脉部。再碰我的东西，我就把你偷改成绩的事刻在村口大槐树上。弟弟僵住了，他第一次发现姐姐的眼睛在黑暗里会反光。阴影里，黑猫阿丑甩了甩尾，我摩挲着命牌轻笑。抽走3成道德值的笑比预期快啊！灰雾里，于婉正把银行卡藏回墙缝，铁盒底部压着一张纸，现成的录取通知书，被撕碎又粘好，边角还留着脚印。多好的灵魂，马上就不是了。天没亮，于婉又被踹醒。母亲站在柴房门口，裤腿沾着皂灰。死起来！弟今天开学，衣裳还是潮的。于婉没吭声，搓了搓冻僵的手指。井台边的冰更厚了，她舀水时听见屋里传来弟弟的声音。范川川，着底，把你弟鞋烤干。于婉拎着校服进屋，炭盆烧得正旺，弟弟坐在旁边啃红糖馒头。慢死了，这领子怎么没搓？搓了。放屁！你当老娘眼瞎？母亲把衣服甩他脸上，于婉眨了眨眼，看见弟弟在偷笑。灶台上的水壶响起来了，母亲转身去拎，嘴里还在骂：养你还不如养头颅。于婉扯下脸上的校服，她盯着母亲的后脑勺，那里有块铜钱大的疤，是去年父亲喝醉用烟灰缸砸的。一盆冰水混着湿衣服，全泼在母亲背上。世界静止了2秒，母亲缓缓转身，嘴张着，红糖馒头掉在地上。弟弟的嘲笑卡在喉咙里。于婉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，冻疮裂了，血丝在缝间蜿蜒，但指尖发烫，像刚摸过炭盆。你反了！烧火棍抡过来时，于婉没躲，棍子砸在身上，熟悉的闷响。但这次她听见自己挤出一声笑，很轻，但足够让母亲僵住。你笑什么？第二棍抽在大腿上，于婉晃了晃，撞翻洗衣盆，脏水漫过弟弟的新球鞋。她看着母亲扭曲的脸，弟弟涨红的脖子，还有地上飘着肥皂泡的水洼，那里映出自己裂开的嘴角。原来反抗是这种感觉，像把冻僵的手按进炭火里，疼但痛快。黑猫阿丑蹲在窗台上，绿眼睛在晨雾里发亮。我抚过命牌，灰雾中于婉的道德值刻度正往下掉。记不干净，今天就别吃饭。于婉没挣扎，但也没跪，她腰杆挺得笔直，冻红的手指抓着颈沿。多漂亮的灵魂啊！现在开始腐烂了。柴房里散发着一丝霉味，于婉蜷在草堆里。3天了，母亲没再提王屠户的彩礼。那盆泼出去的水似乎暂时浇灭了卖她的心思。咔嗒，窗棂轻响，一枚镀金卡片滑进来，在月光下泛着冷光。于婉没动。密码你生日。声音从阴影里传来，她抬头看见个穿墨绿旗袍的女人倚在门框上。店主，你父母卖你亲情时可没犹豫。烟点点银行卡，这里够买断你全家。于婉盯着卡片，卡面映出自己肿胀的嘴角，还有身后墙上，弟弟正扒着窗缝偷看，眼睛瞪得像铜铃。要吗？用你剩下的道德换。于婉抓起卡片，几乎同时，弟弟撞开门扑来，给我！一记耳光甩出去，弟弟踉跄2步，鼻血溅在银行卡上。于婉低头看自己的手，掌心发麻。母亲冲进来时，于婉正用衣角擦卡上的血，母亲一把揪住她头发，头皮撕裂的疼痛里，于婉看见店主还站在原处，旗袍上的翡翠坠子一晃一晃。我的2个字，屋里突然安静。母亲的手松了松，她第一次认真看这个女儿。于婉的眼睛黑得瘆人，嘴角还挂着那抹古怪的笑。王屠户的8万彩礼是我的卖身钱。这
这个是我的买命钱。黑猫阿丑跃上房梁，尾巴扫过蛛网，才62%的道德值，下手挺黑呀。我掸了掸烟灰，命牌上的灰雾剧烈翻涌。余婉正把弟弟踹翻在地，母亲在叫骂，父亲提着裤腰带冲进来，多热闹！人类总以为道德是枷锁，其实不过是层窗户纸，捅破了，里面全是野兽。窗外，余婉已经退到井台边，父亲抡起的皮带抽裂了水桶，他后背抵着路裤。井台上的冰碴扎进余婉的脚心，父亲手里的皮带悬在半空，铜扣晃着冷光，母亲还揪着他一绺头发。弟弟的鼻血滴在雪地上，像几粒红枸杞。把卡交出来，那是老子的钱。余婉没动，银行卡边缘搁进他掌心。母亲松手，后退半步，她声音软下来，像从前哄弟弟吃药的调子。妈，给你煮红糖水。余婉看着母亲的手，那双手刚刚还掐着她脖子，现在却摆出慈爱的姿势。皮带突然抽下来，余婉侧身，父亲踉跄2步，余婉顺势抓住母亲衣襟，砰！母亲仰面摔进雪堆，雪粒粘在母亲睫毛上，她眨眼的样子像只懵掉的母鸡。父亲手里的皮带啪嗒掉在地上，你疯了！母亲声音发颤。余婉弯腰捡起皮带，铜扣上还沾着她的血。早就疯了。姐，你好像变了。余婉转头看他，弟弟袖口鼓出一截奇怪的形状，磨光的刀柄用布条缠着，那是父亲去年打野狗用的刀。黑猫阿丑在房檐上磨爪子，我掸了掸烟灰。余婉正把皮带对折，铜扣那头垂在雪地上，母亲还瘫坐着，雪水浸透了她的棉裤，但没人去扶，多有意思。人类总把亲情比作大树，其实不过是从荆棘，你越挣扎，它扎得越深。要插手吗？让他自己斩。院墙外突然传来脚步声，村长提着灯笼站在栅栏边。大半夜闹什么？光晕里，余婉看见弟弟迅速把刀塞回袖管。说，我姐发病了。多好的演技啊！现在轮到余婉笑了。灯笼光把雪地照成暖黄色，村长眯着眼扫过院子，井台裂了，母亲棉裤湿透，坐在雪堆里。他灯笼杆戳了戳弟弟，闹什么呢？又欺负你姐？弟弟立刻缩脖子，袖口往身后藏。没有。余婉咳嗽2声，手指往嘴角一抹，亮给村长看血丝。说我吐液。老于，闺女病成这样还打？王书记明天来检查。闹出人命，你兜着！这父亲喉结滚动，踹了脚洗衣盆，滚回去睡觉。柴房里，余婉从墙缝抠出铁盒，327块6毛，县城药店买的泻药粉，还有半张务工证明，银行卡还在。村长盖章时多看了他2眼，但没问为什么18岁姑娘要独自进城。他抽出2张100元钞，药粉细细抹在毛主席衣领上，钱放回铁盒时故意露出半截，窗缝有影子晃过。余婉躺回草堆，假装睡熟。黑猫阿丑蹲在房梁上甩尾巴，他撇嘴，那小子能上当。我摩挲着命牌，灰雾里弟弟正撬开铁盒。他先抓了银行卡，想了想又塞回去，只抽走那2张下药的钱。人类贪婪起来，连狗都不如。阿丑突然竖起耳朵，灰雾里浮现新画面：弟弟溜进厨房，把钱塞进蒸笼下面。停顿了一下，又拿了出来。明早母亲热馒头时，药粉会沾满早饭。天刚亮，余婉就听见弟弟在嚎，肚子疼，要拉了。母亲慌得撞翻尿桶，父亲提着裤子骂：憋着，今天模拟考。茅厕木板砰的砸响时，余婉正在晒被子，弟弟冲出来，裤脚滴着黄水，母亲追在后面擦，一路擦到村口。几个上学的小孩指指点点，于小宝拉裤裆喽，他书包甩出张纸，风刮到他脚边，他踩住试卷，擦了擦手上的冻疮药。煤油灯把父母的身影投在窗户上。王屠户家到10万，后天下定金。父亲灌了口酒，丫头最近邪性，正好嫁过去让男人收拾。今天儿拉肚子，肯定是他下药。余婉站在窗外，手里攥着弟弟落下的试卷。夜风把对话刮碎时，他听见身后短喵的一声。后半夜下雪了，余婉蹲在柴房檐下，看雪粒落在弟弟的试卷上，那个被反复涂改的58渐渐模糊。屋里传来翻箱倒柜的声响，他轻轻推开窗缝，弟弟正撅着屁股掏他枕头，银行卡在余婉贴身的暗袋里，隔着粗布。他突然咳嗽2声，弟弟吓得一抖。余婉推门进去，姐，我找橡皮。铁盒开着，
里面只剩泻药粉和务工证明。弟弟撞开他往外跑，咔，门塞自己落下了。去年你偷鸡蛋，就学会敲锁了。他转身要喊，于婉一把捂住他的嘴，手指冻得像铁钳。弟弟的鼻涕眼泪糊了他一手。去，你偷钱，我告诉爸。他拽住他后领往后一沉，弟弟咚地撞在米缸上，铁盒哗啦翻倒，空荡荡的。那官人乐着。钱呢？寻思了半天，弟弟眼神往炕洞飘。父母冲进来时，于婉正坐在炕沿数钱。28张红钞排得整整齐齐，每数一张，他就瞥一眼弟弟。他蜷在角落捧着手，指头肿得像胡萝卜。父亲手里的柴刀咣当掉在地上。你对你弟干啥了？于婉碾开最后一张钞票，他抬头。数钱啊，不是你们教我的吗？血光从窗户透进来，照在他嘴角的淤青上。亲兄弟明算账，那是3天前父亲用皮带抽的。父亲抄起顶门杠，于婉不躲不闪，从钞票底下抽出那张务工证明。他抖了抖指，村长盖过章的，我明天进城。母亲扑向炕洞，钱还来！行啊，让小宝自己来拿。皮带抽下来时，于婉没躲，反了你了！皮带扣的铜刺刮破空气，第一下抽在身上，于婉晃了晃，第二下抽向膝盖时，他突然抬手，皮带被他攥住了。父亲瞪大眼睛，这个向来打不还手的女儿，此刻五指如铁钳。医药费200。杀！他掰开父亲的手指，3000，把皮带一寸寸抽过来，还有精神损失费。皮带扑棱调转方向，啪！老于，去叫王屠户，现在就把人拉走！父亲还在发懵，血糊了半张脸。他点头，行啊，我家。于婉弯腰捡起务工证明，轻轻抚平，先把账结了。黑猫阿丑在房梁上打了个哈欠，他爪子拨弄命牌，55%，跌得比雪花还快。我摩挲着烟枪，灰雾里母亲正翻箱倒柜找钱，当然找不到。于婉这些年攒的每一分都换成那张镀金银行卡，此刻正贴着他心口发烫。要蓝吗？你看他眼睛。灰雾聚焦在于婉的瞳孔，那里面没有恐惧，没有愤怒，只有一种冰冷的计算。多漂亮的蜕变！母亲是半夜溜出去的。于婉靠在柴房窗边，数着母亲棉袄里藏的东西：1包老鼠药，2根红头绳，还有王屠户上次来相看时给的定金收据。院墙外传来压低的交谈：丫头邪性，得价钱。生米煮成熟饭就老实了。血光映着于婉的手，他正用弟弟的铅笔在墙上画道：3204，父亲欠的账，最下面多了行小字，卖身钱10万整。天没亮，王屠户就来了。他站在堂屋，手里捏着张红纸，粗指头点着空白处，按手印。于婉没动，母亲从背后推她：死丫头，昨儿不是答应了吗？于婉低头看那张婚书，粗糙的草纸上自愿2个字写得歪歪扭扭，底下还画了只小乌龟，弟弟的笔记。你弟说你喜欢乌龟。他伸手接过婚书，于婉突然笑了。黑猫阿丑从房梁探出头，54%，53%。我指尖轻敲烟枪，灰雾里于婉的笑像把薄刀片。母亲搓着手往后退了半步，父亲蹲在门槛上闷头抽烟，于婉却把婚书折好，塞进贴身的暗袋。这宅子是我爷留我的，得先过户给弟弟。他看向父母，对吧？父亲抬头，雪停了，院里静得吓人。于婉蹲在井台，拿着那只铁盒，弟弟趴在窗边偷看。姐，你真要嫁？你希望我嫁吗？王屠户前头那个老婆是吊死的。你偷钱那天藏刀了吗？你希望我嫁吗？屠户前头那个老婆是吊死的。你偷钱那天藏刀了吗？弟弟脸色刷白。宅子不能动，小宝以后娶媳妇用。那再加5万彩礼。死丫头，你干啥？于婉站在供桌前，手里捧着那张婚书，正往祖宗牌位前的长明灯凑。火苗忽地窜高，直角瞬间焦黄全区。嚯！一盆井水泼过来，火灭了，烟灰溅在祖宗牌位上。父亲抡起板灯要砸，于婉抖开湿漉漉的婚书，按手印吧。血红的自愿2字泡糊了，像张哭花的脸。晦气！母亲瘫坐在地，于婉把湿透的婚书按在供桌上，
转身出门，身后传来父亲的咆哮：“绑也把他绑去！”黑猫阿丑蹲在柴房屋檐上，尾巴间垂下一缕青烟。52%。人类总以为卖身契烧了就不算数。窗外，母亲正把婚书碎片拼起来，弟弟偷偷往上面画乌龟，多好的局啊！现在轮到他们跳了。王屠户又来了，这次带了4个堂兄弟，他们蹲在院门口抽烟。母亲从箱底翻出套红袄，领口还沾着前年祭祖的香灰，她扔给于婉。于婉低头捡起衣裳，她轻声说：“是在我家。”母亲愣了下，眉开眼笑：“他愿意了。”堂屋里，定金在桌上堆成小山，10沓钞票，银行封条都没拆。父亲粗糙的手指一遍遍抚过它们，像摸女人大腿。爸，我的准考证！于婉蹲在灶台前烧水，火光映着她平静的脸。那张准考证此刻垫在摇晃的桌脚下，墨迹蹭花了于小宝3个字。母亲拍开弟弟的手：“急什么？考上大学还能缺张纸？”于婉拎起水壶，热气模糊了他的表情。我指尖轻敲烟枪，灰雾里，于婉正往茶壶滴东西，透明液体，现成药店买的。要提醒他们吗？你看那孩子的手。于婉倒茶时，左手小指缺了块肉，那是去年弟弟放狗咬的。现在他拇指摩挲着那个旧疤。于婉倒茶时，左手小指缺了块肉，那是去年弟弟放狗咬的。现在他拇指摩挲着那个旧疤。警察！第1杯给王屠户，他接的时候摸他手腕；第2杯给父亲，他一口闷完又去数钱。轮到母亲时，外头传来哐当一声，桌子塌了。弟弟的准考证被茶汤泡烂。我的准考证！母亲慌忙去抢，却突然腿一软，咚地栽在钱堆里。王屠户捂着肚子站起来，又咕咚跪下去。父亲最先反应过来，抄起板凳要砸，板凳举到一半，他僵住了，裤管渐渐金出深色。于婉站起来，红袄像团火。他看着满地打滚的男人，轻声说：“药效3小时。”姐，我难受。现在你们都一样。你给的药？药最疼，但死不了的。多聪明的姑娘，知道杀人不如诛心。雪地里的脚印延伸到村口就消失了。于婉蹲在废弃的土地庙，数完第10遍钱，3万现金、银行卡，还有那张被茶渍晕开的务工证明。后悔了。声音从背后传来时，于婉没回头，她知道是谁。店主的手指搭上她肩膀，看看你放弃的未来。于婉眼前浮现白光，她看见自己穿着那件红袄，被王屠户拖进里屋，床头挂着上吊用的麻绳，最后看见自己死在寒冬腊月，赤脚蜷在柴堆旁，幻象戛然而止。于婉的指缝里全是香灰，黑猫阿丑蹲在梁上舔爪子。49%，真顽强。我掸了掸烟灰，于婉站起来，从暗袋掏出那张婚书，红纸上的字愿已经泡烂，但王屠户的指印还在。烧了它。烧得掉契约，烧得掉命数吗？长明灯的火苗窜高，婚书在于婉手中化作灰烬，灰烬里却露出一角黄纸。冥币，面额10亿，正面印着王屠户的笑脸。远处传来嘈杂人声，火把的光亮逼近土地庙。嗖，那死丫头跑不远。于婉攥紧冥币，突然笑了。嗖，那死丫头跑不远。于婉攥紧冥币，突然笑了，笑得土地公泥塑都裂了条缝。火把的光已经逼到庙门口，于婉把冥币塞回暗袋，指腹擦过王屠户那张笑脸。从后窗走，或者留下收债。于婉没动，她看着自己冻疮裂开的手，然后从怀里掏出一张纸，父亲的欠条3240，利息翻10倍。讨债人上门，3个戴墨镜的男人堵在院门口，领头的用钢管敲着欠条。于老爷，连本带利8万7。我没接过。钢管光的砸碎水缸，白纸黑字。母亲指向于婉，他还，他有钱。他抬头，声音很轻，父债子偿，天经地义。钢管指向弟弟，那就卖儿子抵债。黑猫蹲在枣树上甩尾巴，专业。利息算的不对，该要12万。为什么？他儿子值这个价。灰雾里，弟弟正偷藏菜刀，刀刃在棉袄里，里面还有王屠户给的定金收据。堂屋里，讨债人把欠条拍在桌上，不还钱就收房。父亲跪下来扯于婉裤脚，
爹错了。于婉低头看他，这个曾经用皮带抽他的男人。房子归谁？房子归谁？他突然问，父亲一愣。当然归你弟。于婉抽出欠条，哈地甩在弟弟脸上。归你了。弟弟突然扑上来，棉袄裂开，菜刀寒光一闪，刀刃深深扎进桌板，离于婉的手指只差1寸。讨债人的钢管立刻抵住弟弟喉咙。拿他抵债，正好。雪又下了起来，于婉站在院门口，看着讨债人把弟弟按在雪地里揍。父亲跪着求情，母亲疯了一样扯自己头发，多热闹！他摸出那张冥币，王屠户的笑脸已经被染红。现在要跟我做交易了吗？雪停了，村里人都挤在于家院外围观。于婉站在柴堆旁，手里拎着弟弟的书包，课本边角卷着于小宝3个字。姐，那是我的书。于婉没理他，他从怀里掏出那张冥币，轻轻夹进数学课本里。我用它前程换钱了，3万。火折子插地亮起，火苗舔上5年高考3年模拟的塑封封面。黑猫阿丑蹲在墙头，尾巴焦躁地甩动。47%，临界点到了。我指尖轻扣烟枪，灰雾里，于婉的瞳孔映着火光，像2盏正在融化的冰灯。火堆里，契约上的朱砂字越烧越亮。于婉的手悬在火焰上方，冻疮裂口被热气灼得发疼。母亲还在磕头。招娣，爹给你认错。他右手背在身后，袖口露出半截柴刀，和弟弟藏的一模一样。砍啊！砍死我！刀咣当掉在地上，他蹲下来捂着脸。我没生养你。哼，所以该被吃干抹净。于婉截断话头，欠条轻轻拍在父亲脸上。3240，利滚利8万，生养费够了吗？白眼狼！于婉侧身，母亲手划过她衣领，藏在里面的银行卡掉进雪堆。弟弟的眼睛立刻亮了。姐姐，我错了。左手却悄悄摸向那张卡。错哪儿了？没早点弄死你！刀尖离皮肤还有1寸时，弟弟突然僵住了。他看见于婉从火堆里抽出根燃烧的柴火，火苗对着于婉分出来2个影子。为什么会有2个？燃烧的木柴悬在弟弟眼前。于婉的脚还踩着他偷银行卡的手，力道不轻不重。弟弟的刀僵在半空，红绸穗子被火星燎着了。我真错了。这张脸我看了17年，从你还在酱包里喝我偷来的米汤，到现在你拿着刀尖对着我。火光照亮弟弟瞳孔里的自己，扭曲的像只恶鬼。他松脚，放下燃烧的柴火，滚！弟弟连滚带爬缩到父母身后，刀当啷掉在地上。黑猫阿丑窜上我肩头。45%，真狠啊！我看向灰雾中的于婉，他弯腰捡起银行卡，在雪地里擦了2下，转身走向火堆里浮现的当铺大门。他早签了。于婉的影子投在院墙上，随着火光晃动，渐渐分裂成2道，一道还站在原地，一道已迈向黑暗。于婉，我站在当铺门口唤他，铜铃在檐下轻响。他回头看了眼燃烧的家，弟弟坐雪地里，母亲抱着脑袋哭嚎，父亲正偷偷去捡那张掉落的欠条。火堆里，课本灰烬被风卷起，包过他肩膀。来，于婉的影子彻底分裂了，一道跟着我踏入当铺，一道留在火堆旁，静静注视着曾经的家人。